另外，吉安乡立图书馆配合台湾阅读节，开启一整周的丰富阅读活动，从12月1号开始串联吉安乡多所校园办理联合书展活动，并且邀请了知名儿童文学作家黄文辉以及专业的绘本老师和学童们来进行对谈。乡长游淑珍也亲自透过直播分享说故事，运用缤纷多元的活动形式来拉近每个人和书本之间的距离，营造吉安乡浓浓的欢乐阅读环境。吉安国中极光粤语极品好读主题荣获花莲县政府举办110年度推动阅读绩优学校甄选活动国中组特优佳绩，也即将代表花莲县角逐全国阅读磐石奖。校长刘启明感谢乡公所以及乡立图书馆，在乡长与馆长的协力之下，推动阅读活动，借由不同管道方式，经验提升孩子对阅读的理解，也能够获得更丰富体验的知识。首先，真的要感谢公所，还有我们乡图的部分，因为我们吉安国中最近在推阅读，其实有一点小小的成绩。像我们今年在阅读推动的话，我们获得全县的特优，也即将代表我们花莲县参加全国的阅读磐石奖的甄选。那在阅读推动的部分呢，其实我们的阅读的种类很多，不只是只有书籍的阅读，像是我们今天的，我们请了我们的洪辉老师来做整个他图书的分享，那其实直接跟作者面对面，是让学生更了解书中到底作者想要表达什么，这是我们希望孩子可以从不同的管道、不同的方式和不同的经验去做阅读的理解。吉安乡立图书馆也将特别安排在12月5号上午，于图书馆亲子区办理日好阅读绘本故事时间，在开放报名不久立即秒杀，齐聚一堂听绘本故事达人接淑芬老师说美好故事，希望拉近大家与图书馆的距离，特别是小朋友好好阅读的习惯。108年全国阅读率第一名在吉安，110年花莲县全县的阅读第一名在吉安国中。相信阅读陪伴孩子成长，阅读陪过大家的喜怒哀乐，阅读丰实大家的知识跟智能。我们的喜悦、愿望跟智能全部来自于书中带来满满的近视疑惑的解惑之处。我相信阅读是长远的，是必须要来广泛的。这一次不是第一次来到吉安国中的合作，应该就是多元一起的共同的一个协力。我相信这是一个不能中断的学习，也不能够停止的推广。我们希望阅读就在我们身边，从孩子向下扎根，在学校、在家庭、在家户一起来享受阅读的快乐。我相信满满的这样的一个成就感，满满的知识就在书中，我们希望培育孩子最好的未来。吉安乡荣获108年全国阅读能力耀神城市，乡镇人口3.8万人以上组第一名，在乡长游淑珍的重视之下，不断提升乡立图书馆与庆丰阅览室的各项软体设施，也借由 BookLine 阅读齐步走，鼓励乡内0到5岁的幼童办理阅读证，让父母在周末假期一起前往图书馆，在阅读过程当中遇见幸福。台湾阅读节，吉安大！记者林杰，吉安乡采访报道。